给大家推荐一款区块链应用工具 Meta2。这款工具有很多的方便的应用，比如说有推特订阅，我们不需要翻墙就可以看到很多大 V 每天在推特上发布的一些东西，发布的最新的一些消息。还可以订阅以太坊、比特币等大户的钱包地址，如果他们有大批量的币的转移，警方他们砸盘。还有元寿的交易行情，里面可以看到它的所有的资产交易、钱币交易、元寿药水、黄钻的交易。我们在主页上能看到 DAPP、GameFi、NFT 的排行榜，能让你方便的选择你喜欢的一些项目。还有交易所上新的一些币种，因为大家都知道，一个币新上一个交易所，可能会有一段时间的暴涨，所以说给大家推荐一些新的币，方便大家去查看。这里最近动态会抓取一些就是比较有名的一些地址，他们向哪些地方转移的币或者购买的币，最近动态会对交易所的一个币价产生一定的影响，所以说这个可以作为这个行情的判断。我们看这边主要的一些功能，推特监控就是刚刚讲的推特的一些知名人，他们每天会发些什么。还有 NFT 时钟，这里有最新的 NFT， 我们能看到它最新发行的 NFT， 还有他们发行时的 MIT 价格。如果你能抢到，那肯定就能赚到了。然后 NFT 历史铸造，历史铸造呢就是 NFT MIT 价对应现在的地板价，一般都涨了很多。可以看到它涨了很多，对应现在的地板价。还有最新的 IDO， 我们这里抓取了很多市面上最新的 IDO， 如果能参与到一个项目，也许就能获得一个100倍币的机会。交易所新上币，监控全球主流交易所即将上新币种的变化信息，可以看到主流的一些交易所上面都有。优质项目的推荐，我们精选的行业里面优质的项目情况资讯，这些都是投资机构投资的一些项目，就比较有发展前景。还有 KOL 推荐的项目，有些 KOL 还有他们的投研报告都是他们精挑细选的，大家可以在里面搜索到自己想要的东西，可以看到他们推荐的一些项目。这个项目跑路预警，实时监控数据出现异常的项目，有的时候他们项目方会跑路的迹象，我们这边就会提出一些警示，大家预防个人的风险。还有最新的空投，当然空投不是每天都有的，要每天都去看一看，如果有机会就能获得白嫖的机会。Swap 他们新上的 token 进行监控，如果有新上的都可以去关注一下。我们主要的功能就是这些，然后右上角的工具里面我们有很多款
对于币圈的人来说，都是比较实用的一些工具。